因为一些政治上以及一些利益上的因素，有一些晚宴呢在其他国家是访问不到的，或者是有些国家他会禁止他的子民访问一些特殊的晚宴。当你想要去看那个晚宴而你又没有办法去的时候，那么以下的影片就会帮助到你。大家好，欢迎来到盛浩 TV， 我是盛浩。今天要跟你分享的就是一个免费的翻墙 extension。 在早期呢，其实我有分享过一个翻墙的 APP 的，如果你还没有看过这个 APP 的话呢，可以点击上面的那个 link， 在下面的 description 文呢我会写下那个网址，可以点击进去看。所以今天呢，我将会跟你分享的就是如何在你的电脑上面使用这个翻墙软件。这个 extension 呢是使用在 Google Chrome， 所以这里呢我会使用 Google Chrome 来作为我的 browser。 首先就让我们去看吧。OK， 今天要跟你介绍的呢就是叫做 Browse 这个 VPN。 Browse 这个 VPN 呢其实是在 Google Chrome 的 Web Store 里面找得到的，所以你只要在 Google Chrome 的 Web Store 导输入 Browse VPN 就可以找到。安装方法也很简单，只要点击进去按 Add to Chrome Add Extension， 所以它就已经放进去你的 Google Chrome 里面了。这里呢我是使用马来西亚的 Internet， 所以这个 Dongle 呢其实在马来西亚是看不到的。这里我们来做一个实验。好，我们进到它的 Website 了，然后我们选择随便一个video 来看，他就会说 Solely due to the right agreement we are unable to offer this content in your territory， 就讲他不可以在我们的地区播放。所以我们现在就打开这个 Browse 看一下它会是怎样。我们先 on， 然后选择新加坡，因为这是新加坡的电台。所以再 refresh， 你就可以看到它已经开始播放一些 video 了。所以就是这样子。另外一个在马来西亚也是备受争议的，所以它被马来西亚 block。 这里我来看的就是叫做 Sarawak Report。 如果你是使用马来西亚的 internet 的话呢，你会看到这样子的，就说你完全不可以进到这个网站。可是如果我用 Browse 来看的话呢， whatever 国家都好，再 refresh 多一次你就可以看到这一个网站了。这个 Browse 呢就算是一些对电脑很不熟悉的人也是可以下载的东西，因为它的按键很简单，只要下载然后 on 就可以了。如果你喜欢这个影片的话呢，请帮我记得点击个 like， 然后分享给你的朋友。如果你想要收到更多关于科技生活上面的资讯的话呢，请记得订阅盛浩 TV。 我是盛浩，我们下一个影片再见，拜拜。